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你们的小强哥哥稀客稀客来了个挨打庄家。现在这版本还有人拆架是真的虎，希望他的护甲能扛住一点，别玩一下就惨了。这人真是无法无天，站在楼顶上疯狂输出，当着我面打的小伙伴完全不把我放在眼里。他掉下来了，快打他！这么急着挨打还真是少见。我去，就这实力还学人家拆架，还高兴一场，还以为是个大佬呢。吓我一跳，这还是个武士，一刀砍我只有250，这也太刮痧了。这人实力太菜了，连无人机都打不过。扶起来刷甲，给他长长记性。我们绝地可不是好欺负的。哎呦，还直接复活了，这不是垂死挣扎让人多刷点耐久吗？扶起来继续刷甲，给小伙伴出出气。又复活，还真是有钱。这游戏玩了3年，真没想到能坚持这么久。本来打算等黎明觉醒上线就立马弃坑，结果倒好，现在都10月了，还迟迟不上线，太能割了。希望能在更新23装前上线吧，我也不想玩了，现在明日完全变味了。升22装花了金条不多，主要是金属线材太贵，花了我8万金条。这次升级，我的战斗力直线上升，雷多攻击加了8点，喷火器加了7点，而且盾牌只需要8级就可以卡18攻了。成功22装，好像我的护盾还加了点，加了差不多30点，提升不大。再来试一下熔岩，看伤害提升了多少。最高暴击伤害149，比我之前高了1倍。这7点攻击加成不来了，孩子的伤害也不错，高了2-3倍。昨天打他们还只有20-30，打 boss 伤害也不低，白字都有130，整整提升了1倍，这就很不错。不像之前一直在给 boss 刮痧，现在任何副本都能带了，只要打不过可以找我。我熔岩打了43，全场最高输出，可惜开箱比以前更黑了。之前还能有点安慰奖，至少一个机械材料，现在倒好，输出高了全变成纳米。本来想重新洗一下基因改造，结果倒好，我回不去了。种族转换有冷却期，还要7天才能变回人类。我咋记得我之前还没有冷却期，之前刚更新当然没有了。现在都什么时候了，希望策划能出个基因重置，不用每次都那么麻烦。好了，这期的视频就到这里，我们下期不见不散，拜拜。